在这个夜府，没有邪骨，没有魔神，我只是你的夫婿，你觉得如何？来吧，随吾一同去看看。小姐，你在这儿啊？叫我好找。春桃，我……小姐，这大冷天的，你穿的这样薄，要是被祖母知道了，定是要骂我的。这暖壶给你暖暖手。二妹，大哥，你做什么去？嘘，这不约了崔十三他们去打猎吗？嘿，若爹问起来，就说我去雪里了啊。这节气兔子毛最软和了，到时候给你和祖母做个皮子手桶，可暖和了。嗯，你去吧，千万小心。知道了。爹爹，青羽，好枪法。那当然，你小子还嫩着呢，等你在战场上也能独当一面。姐，楠楠，爹爹，哎呦，你怎么才回来呀？祖母她，祖母都等了你多久了？所有人劝都没有用啊！你不回来，他就不吃饭。你知道饭菜都扔了多少遍了吗？你瞧瞧你。哎呦，哎呦，楠楠，楠楠，祖母，你看看你，饭也不多吃一口，穿的还是这么单薄，外头就要下雪了，还整日在外头吹风乱跑。哎呦，姑爷，你也真是的，就由着你的性子这么胡来，一年到头没一日消停。知道了，祖母，今后我一定会好好照顾西屋的。嗯，这才像个样子。这可是我的宝贝女儿啊，我从小疼到大，你对她可要好好照顾，千万别让她吃一点苦啊。知道了，叶将军，我娶了西屋，今后一定会将她视若至宝，不会叫她受一日委屈。嗯，这才像话嘛。哎，不是，你说说你呀，整日这么虎着脸吓唬姑爷。哎，逗她呢。你来来来，你们两个快进来吃饭。来来来来，嗯，来走。来吃饭。究竟想要做什么？在这个夜府，没有邪骨，没有魔神，我只是你的夫婿，你觉得如何？这便是你心中的般若浮生？怎么，你不喜欢吗？你是魔神，又怎会眷恋这世俗圆满？你并非巫，又怎会知道魔神喜欢怎样的浮生？这是那年除夕，那些成色不好的爆竹。你知道吗？我曾对烟火许下过愿望，希望你不要变成魔神。可如今，我后悔爱过你，甚至后悔浪费了那张剑生符。剑生符？嗯，大过年的，值得浪费一张。是我太天真了，竟会相信顽石朽木也可以长出心来。区区一道符咒而已，以吾现在的力量，这世间有什么奇观美景是见不到的？叶西雾啊，
你每年除夕都这么开心吗？你放心，以后有我在你身边，不会有人再敢欺负你，我们年年都可以如此开心。